展场门口特别以哭泣的林头杰角色制作大型布幕，松山文创园区搭配农历七月在意义空间推出的鬼甲鬼怪展览，吸引不少民众来参观。鬼怪传说展区以细腻的纸雕手法呈现五个台湾妖怪传说故事，像是郑成功大战莺歌妖鸟、虎姑婆在森林里引诱小孩，利用三层的纸雕手法，再搭配幽暗的光线投影，打造妖怪经典场景。这次其实我们主要想要复习一些台湾，就是我们已经可能失传或者是已经不熟悉的台湾妖怪故事。因为像以前假设是虎姑婆，可能我们以前小时候都会听过，可是真的要大家再描述一次这个故事，可能大家都已经不是很明确的知道故事内容是什么。所以我们这次挑选了五个，就是台湾算是还是有在流传的一些妖怪角色，那我们用角色跟故事的两种做法，希望让大家再次去复习这些故事，然后可以对台湾本土的一些文化可以产生更深的关联。那另外在故事的部分，我们这次尝试了用剪纸的方式，纸雕它变成像灯箱的故事。那灯箱的故事它就会有层次，那其中会有很多细节。那我们知道这个故事之后，我们在这个画面里头去寻找细节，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你会对这个故事更有印象。比如说像这一次他有个莺歌妖鸟的故事，他就先做一个莺歌妖鸟，然后他因为他被郑成功射中以后，他掉下来变成一个冤山，所以你在画面里头你也 看到这个对比性。那其实主要是画面很美丽，那其实你会对这个故事更有印象。我其实很喜欢他们的纸就灯箱的部分，因为他们灯箱都有做很多变化，而且他们是做多层次的纸雕设计，所以就蛮漂亮。而且他们的那个灯箱外面那黑色的部分，他们有做一些设计，然后投射在地板上的话，就会呈现很漂亮的图形这样子。还有鬼怪角色，则是打造五个比人脸还要大的大型 3D 鬼面具，将五个台湾妖怪角色以立体纸模呈现，打破阴森的形象，以缤纷的色彩以及充满童趣魔幻的方式呈现，拉近鬼怪与民众的距离。那角色的部分，我们请台湾其实他长时间一直在做台湾妖怪的插画的作者叫做角丝，那只是不同于以往，他这次把它变成立体的纸模。为什么要做立体的纸模呢？因为我们希望就是透过立体化，可能他跟我们之间会产生更多的互动，他不再只是平面，那他可能像有的小朋友来观展，他真的就会跟虎姑婆做出一些互动。那我们觉得这是一个让大家对这个角色更深刻的一个方式。两个太阳的故事，它是远古时代，其实就是天空上有两个太阳，因为太热了，所以造成民不聊生，那大家就选派勇士上山去射太阳。那其实这跟那个后羿射日其实是类似的故事，只是传说就会有很多的版本。那两个太阳的版本就是勇士射中其中一个太阳之后，他就掉下来变成月亮，然后它的光芒变成星星，所以因此而产生了日月星辰。那大家就可以看到这边就是原本的太阳跟射到的月亮，然后它上面其实有一颗剑。那像虎姑婆的故事，其实大家都一定有听说过，就是好久好久以前的故事，是妈妈告诉我。那虎姑婆她其实就是他会趁就是小朋友的爸妈不在的时候去敲门，然后骗说我需要在你家借住一晚，可不可以？那小朋友千万不可以相信，因为他进来之后，他就会偷偷吃掉你的小指头，会发出咔嚓咔嚓的声音。那日月潭人鱼的故事就是，他是上半身是人身，下半身是人鱼。那这次我们在尝试做纸模的时候，其实也希望在这个地方它可以产生更大的张力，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它的身体是这样跑出来，那这边人鱼的尾巴从另外一端跑出来，所以你可以想象它其实这个整个是沉没在海里。那它的下半身里头会有什么，其实就是可以有很多的想象空间。那像莺歌妖鸟也是，我们做了一个最巨幅的东西，那其实也是希望它有一个从上而下的气势出来。其实我觉得这个展蛮特别的，是它可以让大家知道就是台湾一些民间故事或是一些鬼怪之类的。其实小朋友们看到这些纸雕也不会觉得很可怕，他们反而会觉得很有趣这样。那我觉得蛮特别的一个点是可以用就是纸雕啊 3D 或是这种比较多层次的纸雕这种方式来呈现鬼怪，是一个蛮特别的
树就是梅材这样子，对，我觉得还蛮酷的这样。哎，我会特别看他是怎么样让那个就是妖魔鬼怪就是好像要冲出来的那种感觉，就是那立体感会让我特别想要看一下这样子。意义空间跟意思空间这两个空间呢，会被设定为就是新锐艺术人才培育计划下的两个展览空间哦。主要也是因为回应到我们松山文创园区本身就是原创基地，那我们希望在这个原创基地里面去培育更多的艺术创作者或者是策展人来做这样的一个展览呈现，那所以就会有两个这样的一个空间的设定。那一空间它就是一个46坪的空间，我们每年都会合作三档的展览，那其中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鬼家鬼怪的这档展览呢，就是我们在这今年度的第二档展览专案合作的方式，所以才邀请到策展人林新田这边来为我们做这样的一个策划。来到展场外的走廊上，抬起头还可以看到有小朋友发挥创意，以丰富的色彩画出心目中的鬼怪模样。这是特别邀请在地的光复国小2年级共62位小朋友来创作，也让参观民众感受到孩子们天马行空的想象力。想要一探台湾的鬼怪传说故事吗？快把握机会来松山文创园区的意义空间深入探索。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